小雅，天宝，天宝定耳，一孔之故，鼻耳丹厚，何福不除，鼻耳多益，以莫不恕，天宝定耳，鼻耳减骨，庆无不宜，受天百禄，降耳遐福，为日不足，天宝定耳，以莫不兴，如山如腹，如冈如陵，如川之方志，以莫不增，及捐为息，是用孝享，月辞征长，于公先王，君曰不耳，万寿无疆，神之调矣，以耳多福，民之至矣，日用饮食，群里百姓，变为耳德，如月之恒，如日之升，如南山之寿，不迁不崩，如松柏之茂，无不耳或成。